众子李广田，把一粒笑的种子深深地种在心底，种是块忧郁的土地，也滋长了这一粒种子。笑的种子发了芽，笑的种子又开了花，花开在尖着的树叶里，也开在路旁的浅草里。践踏的失之家乡，开着笑的花，飘在天空的白云里，也开着笑的花。播种者现在何所呢？那个流浪的小孩子，永记得你那偶然。